昨天我已经出发了，只是说没录视频而已。一路往前走了一段了，来到了这个地方露营。今天我还想在这里再待一天。今天有点事啊，再加上给这个移动电源充电。今天太阳挺充足的。刚才在外面买了点补给回来，今天晚上在这里做餐饭吃，在这里休息休息啊，陪大水玩一玩。要叼那个去哪里？要喝水是不是？走，来喝点。单脚喝水。来，这些狗零食也是超哥给的啊，因为他自己也养有一只狗，他那个狗也是流浪捡到的，他说。鸡松肉块，哎，这个是那个奶块吧，奶粒、奶酪球。再来个球，奶酪球。现在这个天刚暗下来，才6点来钟，特别的冷。先把炉子升起来先。所以这是为什么说以后早点出发，因为天暗的又快又冷。那边放烟花，挺漂亮的。刚想做饭，突然放起了烟花来了，放完了。一到了晚上特别冷啊，我换了件外套啊，这件挡风的暖和一点。今天晚上吃这种鸡翅干啊，有的地方叫小鸡腿啊，
红烧。晚上不煮米饭了，因为我买了一些花卷，今天晚上就吃点花卷，然后喝2口啊。超哥不是给了我1瓶那个嘛，就这样子喝。这里面很暖和，外面又特别冷，赶紧搞来吃，到里面去烧着吃。大姐。全是这个厚厚的一层霜，一下子就冻住了。哦，这个是黄颜色的，搞2口吧。点点，土豆熟了吧？应该啊，熟了，很粉了。好有味道。外面太冷了，刚从外面拿进来，现在是零下5度。这个狗出去的时候肯定被人家吓到了，这胆子现在是越来越大了。这2天跟我接触一下，马上又不一样了。其实懂事还是挺懂事的。超哥也说了，他是一只小狗来的，看那个牙齿，3、4个月最多。走丢了，然后找不到回来的路，就被人家吓一吓。你看他玩的开心的时候，也是很活泼的，是吧？这种感觉很奇妙，不知道你们懂不懂？以前我都没有想过要养狗，我以前也说过。但是后面养了，你丢了之后，你心里面又舍不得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就想把它找回来。
毕竟呢，跟着我也是靠这个缘分，是吧？从来没有主动想过要去养只狗。我还以为缘分尽了，找不到了，路还是要继续，是吧？还是要感谢这些好心人。等一下吃完了再给大雪喂点鸡腿啊。看起来真的挺像小鸡腿的，虽然是那个鸡翅的根。明天就早点起来，早点出发了。以后真的得改一改。这太阳一下山了，马上就不一样了。这个气温一下子就降下来了，冻得你手指头都没知觉的。现在小黄车里面的温度是27度，现在完全不需要穿外套了。外面又太冷，里面又热。你们看一下，我一开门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寒气就冒进来了。试想一下外面多冷，像个冰柜一样。外面再吃一点，有点碳水，10来块钱的东西。